有很多人在留言问，听说炮的效果好不好？箱子很重要。我有一个还不错的低音炮，能不能帮我做个低音炮的箱子？前面连续讲了2周的低音炮，从不占地方的补行箱低音讲到密闭箱和导向箱的各自的优缺点和如何选择。今天终于聊到了箱体选择和定制的这一部分了。为什么说很多优秀的低音喇叭原厂都不提供箱体呢？原厂它有技术有实力，难道就不能够为这些高级的低音炮做一个成品的箱子一起提供给消费者吗？这样多省事儿啊！有点道理啊，有鸡毛道理啊。如果你们留意的话，就会发现原厂并非完全没有提供原厂箱这种产品。以我们用的比较多的滴滴为例子来讲吧，他们在入门级的红线系列上面提供了各种原厂箱，例如大名鼎鼎的明星产品 LEM08，就是用红线系列的滴滴0508的单元搭配一个18升的原厂箱来做的。但是再往上面走，比方说它的15系列、2025系列、35系列、9599系列和最顶级的 Z 系列的低音炮，它就没有原厂箱一说了。滴滴呢，它只提供了一个大致的参考范围，所以原厂并不是不会做成品箱，只是一般来说比较高级别的产品呢，它不提供而已。我们如果看看其他低音做得好的品牌，基本上都是如此。这背后的原因呢，其实说起来挺复杂的。我们这么理解吧，首先低音喇叭它不是一个炮。低音喇叭加上低音箱体才是低音炮，没有箱体的低音喇叭呢，什么都不是。既然箱子这么重要，那么低音箱体有没有一个最佳的参数，听起来效果最好的呢？事实上，低音炮并不存在这样某一个最佳唯一的参数这种说法，而是有一个最佳的范围，在这个范围内呢，都是对的，都是好的。具体在这个范围内我们取哪个值，则取决于你的炮用于哪种音响系统。举个例子来说，假如说我们的汽车轮胎是连接地面跟车身的桥梁，那车上如果坐2个人的时候，厂家建议轮胎的胎压呢一般是打2.3。但如果你车上坐满5个人，这个时候建议的胎压呢可能就是2.5了。轮胎的气压呢也是随着负载的重量来进行调整的。同样，低音箱体呢它是连接低音喇叭和音响系统之间的桥梁，低音箱体的参数呢也要根据不同的音响系统来调整，以实现最佳的性能。即使是相同的单元，一个炮的设计到底能有哪些变化和不同呢？我举个例子来说，我们都知道导向箱上呢有一个管子，气流呢在这个管子里面运动的速度，如果超过声音速度的1/10，也就是大约34米每秒，就会产生导向管的噪音。这个风速呢是由炮的功率或者它的最大冲程以及频率这几个因素共同来决定的。功率越大，频率越低，冲程越长，风速呢就越大。我们这个时候如果把管子的口径稍微加大一点，风速呢就会下降，噪音呢就可以控制住了。或者说呢，我把炮的功率呢稍微降低一点点，风速呢同样也会下降。也就是说，这个管子的粗和细都是没有问题的，都是对的，取决于你需要多大的功率，或者说你的系统低音需要多大的声压。当然，实际的情况会复杂得多。例如管子变大了，你需要改变长度来补偿，但是管子如果太长呢，例如它超过了管子调节频率波长的1/12，又会带来一些新的问题等等。这些呢都是要在低音炮的设计阶段要考虑的，可以用计算机仿真呢计算出来。总之我们要知道的是，从产品设计的角度来看，低音炮的箱体并没有一个唯一正确的参数，只有一个合理的参数。箱体的合理参数取决于你在什么环境下怎么使用这个低音炮。那么为什么在现实当中，好像大家都只是按照官方的建议的参数来做箱子，没有人去跟着系统去调整呢？如果我们是做整套音响的开发，例如像原厂哈曼这种级别的产品开发，就会做到这么细的要求了。甚至有时候呢是反过来，根据箱体的条件去开发喇叭单元。而在后市场改装店的这个环节是无法承担这么高的开发成本的，同时呢要求也没有那么高，所以大家就采用比较折中的参数了。这就好像轮胎的胎压，我们一般日常使用，没有人会因为多坐了几个人就去频繁的调整胎压的，大概能用就行了。而到了 F1 赛场上，胎压则是要根据车手的体重、每一场比赛天气的温度等等这些参数精确的设计和调整。原厂建议的低音箱体的参数呢，就相当于轮胎胎压建议打2.3这个意思。我们来小结一下前面的内容吧。第一，低音炮的喇叭单元呢只是一个零件，没有箱子，低音喇叭什么都不是。第二，低音箱体呢没有一个绝对的参数，但是原厂建议的参数呢是适合大多数的情况的。第三点最重要的，一个好的炮基本都没有原厂箱，我们需要自己去想办法。自己想办法，那究竟都有哪些办法呢？在评论区说说你的办法，我们明天继续来聊。